20年，这年轻人的情感方式变化大，基本上还是那些。有不变的，有变得太多的。其实没有明显的感觉了。那是吗？为什么呢？实际上你根本帮不到任何人。你没发现我们周围的人更多的是，不是改变不了，而是不想改变。夜间谈话主持人自杀这样的事件，因为他不能原谅自己。如果还有下辈子，我绝对不脱胎做人了，我不想再来人间了。你们觉得我能当夜间节目主持人吗？你当不了，就是把身上那部分能够被地面的这种性格调动出来。对，地面的性格。因为我现在我在12楼问你，所以我马上下楼再问你一遍，跟地面接起来之后。独特视角观察生活百态，个性语言评说世间道理。欢迎大家收听叶文有话要说。事情像你说的那么简单吗？怎么会说出这种话来呀？哪有你这么窝囊的？活该夫妻感情不好啊！你这根本不是大大咧咧，你是根本没往心里去啊！如果你不把人家往心里去，与胡小梅不同，成长于互联网时代的叶文，她以鲜明的风格成为东北乃至全国最受关注的情感电台主播。好，接着来，你问你自己，是不是真的不爱他？不爱人家就放了人家，答应人家的离婚，爱是说出来的还是做出来的？你回答我，用不着你回答。好了，先生。在哪儿？花样年华，花样少女。啊。这是不是那个新闻系毕业的学生的梦想？广播系、新闻系，你作为一个观察情感的人，从2005年现在12年过去了，包括你年轻一代也开始成长起来了，通过接电话跟他们交流，会发生变化吗？比如说，不同代人对情感的这种，有不变的，有变得太多的。你比如说现在离婚率比过去显著提高了，这就是一个很大的一个表象上的变化。更多的人把这个感受，自身的感受放在前面，我不能全顾面子，个人的经历、尊严更受重视，个人意识的成长，对个人意识的成长，对，非常对，我就觉得比过去要进步多了。做了多久之后，你会意识到这个节目，哎，它是非常受欢迎的？收听率啊，那时候要那个强调收听率吗？鼎盛的时候什么时候？30。30是什么概念？说我这个具体吧，我不知道第那个30是什么概念，但我只知道我同时段的节目都是0.几。哇，你这不是欺负人吗？所以你不逼我，我是不会说的。啊，这么夸张，就变成那个都市传奇的。我曾经收到过这样的反馈。在美国的一个城市，那儿的那个华人都在听你的节目。他说因为文化上的不相容，而且生活习惯上的不一样，语言不通，有很多人得了抑郁症，甚至选择了一条狭窄的道路。但是说有很多人靠听你的节目扛了过来，对，撑过来了。他说你知道我们有多喜欢你节目的内容，你把它做好就是了，帮到该帮的人。就像我们那个前一段时间帮助了一个得重病的孩子，帮他筹款，不到24个小时的时间之内给他筹了70万。我们主持人是有话语权的，有这个话语权，你就有这个责任。蜘蛛侠当中不是有这样一句很有名的台词吗？能力越大，责任越大。很幸运我坐在这个位置上，我有这个话筒，我就应该让更多的人知道正确的处理方法是怎样的。这么坚信吗？如果我现在还在迷茫的话，没有办法替别人引路啊。但迷茫不应该是终身的吗？我会迷茫一些别的事情。比如说霍金迷茫的事情我也迷茫。你不可能让所有的人都满意，但是你观点一定要主流。为什么呢？怎么定义这个偏激和主流呢？就比如说吧，我也在与时俱进。过去呢，我可能一直对于婚前的同居，我在刚做节目的时候，因为我母亲是这样教育我的，特别不能接受。对，特别不能接受。但是就在年纪一点点大了之后，我觉得所有的东西我都可以理解，但是我会告诉年轻人这样做的后果。不像过去，我会拍着桌子跟他讲，你就不应该这样，哪有什么应该不应该的？所有的人如果都知道自己应该怎样的话，这世界上会有叶文有话要说吗？那种直截了当的风格，你觉得是帮人的最好的方法？在电话中，我是一个非常优秀的护士，我都是一针中地的。
锐利的东西，我留在节目当中。嗯，因为节目当中需要的是这个，他接受不接受得了我的风格，他都会找我，他就是希望我给他这个东西。嗯，我不给他这样的，我就是辜负他了。嗯，有的人直接打电话来说，姐你骂我一顿，你快骂我一顿。为什么？他无法自拔，他需要别人的帮助。嗯，我觉得我能活这么多年，我能快快乐乐的跟大家一起做节目这么多年，就是我相信我是主流的。嗯，起码我不是一个怪物，我一定是主流的。嗯，我一定是帮到了很多人。与胡小梅不同，成长于互联网时代的叶文认为自己的声音可以帮到那些需要他的人。我很好奇，如果一位有着更丰富人生阅历的主播会怎样看待这种变化。那个时候您刚做的时候，那时候您发现当时的年轻人也好，他们面临最大的一种困惑普遍是什么东西呢？回忆起来普遍就是要么就是自己我前列腺炎，要么就不孕不育。嗯，但是更多的还是情感。对，我爱他啦，他不爱我啦。嗯，我追了他半天怎么地啦。嗯，都是情感。那比如像您在蜻蜓做这节目，您觉得这二十年这年轻人的情感方式变化大非常大吗？还是没那么大变化的？基本上还是那些问题。还是那些问题。当然也有少数的胆子大一点的可能会实在忍不住了，涉及到性的问题有。嗯，但是还有涉及到同性恋的问题啊，这是二十年前没有的问题。以前不是没有，不让说。嗯，您是那个时候就感觉到应该让年轻人也好，或者不同的人也好，意识到情感的这种丰富性、不可解释性。你是一直希望这个？没有，那时候还没有完全意识到，但是已经知道很复杂。我这些年不断的强调，像我在这儿蜻蜓做节目，我会不断的强调情感问题是很复杂。我们那个年代。你要是东谈西谈的认为你耍流氓啊。嗯，改革开放前，我的一个中学的女同学来看我，那时候招待所都很简陋嘛，一个大房间几十个人，就我们两个人在里面坐着，就那个宿舍管理招待所管理员一会儿推门看看，一会儿推门看看，什么玩意儿吧。嗯，到底是开放了，所以这点我是要感谢邓小平的。嗯，他一改革开放我看了很多好电影。您会有担心有时候比如说语言太直接把他们给就越了分寸吗？这分寸没有把握好？基本上没有，就比方有的年轻人说，万老师啊，我就是来听你骂我的。我说你又没犯什么错，我干嘛骂你？你要这么说我还反而不骂你。有时候我真气死了。上回我在浙江做电台的一电影的时候，有一个女孩子说26岁，我说怎么了？她说我留过6次产了，留过5次还留过6次了。我说你是不是又跟老板好上？是啊，跟个大老板好上了，留了5次了，刮了5次工，你还不吸取教训？你没头脑啊！我说你够混的。我说第6次又怀上了，对呀，成年了，你有权利支配自己的身体，但是问题你要想好，你不能动不动上当受骗。如果你说我上当一次，我还说你可能遇人不淑，那你3次4次，你老遇人不淑，不就是你的问题了吗？对吧？你脑子长哪去了？杭州人形容有眼无珠叫什么？你眼睛是画上去的，你的眼睛是娃娃上去的。对啊，这是不对的。我经常骂年轻人，你们现在不读书不看报不学习，甚至连微信也不好好看，你们传的微信的文章是什么文章吗？不在于文化的高低，你要聪明一点。嗯，好，够了。那时候媒体形容您是一个电波怒汉。嗯，你在听到最初听到这种形容的时候是什么感觉？我也没觉得我特别发怒，这是很自然的。我也不知道我什么时候开始就态度凶了，
或者说您自我分析过吗？为什么那么多人喜欢您很直接的谈话方式？很多打电话人喜欢您骂他，你觉得这个您怎么分析这一点？倒不是喜欢骂他不说啊，很多人听得爽啊，干脆啊，我回答的痛快了，解决了，骂了一顿了，或者不回答，我有态度啊。离就离，爱咋咋地，我们都不同情，因为你们对自己都不负责任。我刚才想说的，几十年来，你们能不能够听众的情感模式几乎未变。他知道告诉你，胡小梅、叶文、万峰。而没有任何的在他们的节目创办一段时间后，不约而同的选择了更直接鲜明的风格。你跟这个男人都没结婚，你不好好想想啊，我就骂人了。这话语方式的转变与时代又是什么关系？你要干嘛？要他赔你钱啊？刚才你听到是这，我是这个人吗？你见到的那个，我说胡小梅是这样的吗？是，以前听收音机《夜空不寂寞》是吧？啊，你都知道是吧？你看，对，知道知道。胡小梅都不做主持了，现在又重新开发起来，你做总监了。做总监，哇，你知道这么多啊？他也一开始来打工的，应该是。我家里人喜欢听胡小梅，然后我就听。啊，你家长听他们听着。你说。不能乱说，他现在都是当官的。啊，因为我是听说，就是以前打刚来打工的时候，十多年前，他们所有人都听胡小梅的节目。对，他们的上一辈都会听他的。对，像他们这年代就很少听了。你们会对他好奇吗？他是什么样的一个人？他这个人不喜欢敷衍，不喜欢那种虚假嘛。直讲实话了，就是，比如说跟你们上一代，比如他们好多人都听胡小梅，这是他的精神寄托。对你们这代来说，你的寄托是更多了还是更少了？现在一些忧伤的年轻人是吧？啊，别看我，这我大学时候写的书被拦着，我就特别不好意思，太可笑了。大学的东西这会儿也写不出来了呀。嗯，对吧？对，嗯。没见你这么谦虚的时候呀。我一直很谦虚的。我再听点神啊。紧张。这都是处理紧张的方式是吧？是吧？你什么方式啊？骂人。把被动变成别人的呗。那做节目时候会的。也学了好多年。是吧？对。那你教教我，我也学一下。来告诉一些技巧，教教我怎么办。你怎么让这些打电话进来的小伙子们、姑娘们、大嫂们，就敞开心扉呢？这东西是什么样的能力呢？天赋。嗯，听着我努力也没用了，那算了吧。你刚接电话的时候，你觉得他们最普遍的困惑是什么呢？打进了电话的人。刚开始的时候，都还是年轻人寻梦的这个阶段。工作里面遇到老板的一些不公平的对待啊，然后大家就会去互相鼓励这样子。到后来，慢慢的就逐渐变成了一个情感为主题的。变成情感这个为主题，大概什么时候慢慢感觉到的发生了这样的一个变化？等我恋爱了以后吧。那失恋之后怎么办呢？那就谈失恋喽。你在节目里的风格，一开始我想声音是很理解性的、温柔的，要听他诉说跟聊天。中间有过一段时间是更严厉性的吧？什么时候？结婚以后，爱情的甜蜜过去之后就开始骂人是？你变成中年女人的时候，你就会有更多的现实迫在眼前，然后你就不会那么抒情了嘛。可能在那个时候的广播就会有一个悖论，就是广播到底是喉舌？还是说是一个人个人生活的展示平台？就是你怎么能把一个你所谓的公共话语的空间变成一个私人话语？对，我想这个可能是一个比较大的争论吧。大家有一个公共空间可以互相交流，挺好的呀。你对那种自我被压抑是特别想打破这种东西是吗？为什么呢？这个驱动力在哪里呢？决定结束那个节目的原因到底是什么呢？2007年，
那仍然是一个非常受欢迎的。可能因为对家庭愧疚吧。嗯，就老是值夜班的原因。有时候会想起那些夜晚吗？那十五年的那么多夜晚，真的不会想起来。你常来这一带吗？不常来。是吧？嗯。你不冷吗，徐老师？我不冷，我就发现没有想象那么冷。那你多站一会儿。行，我多站会儿。你多站一会儿就知道了。行。我们俩同一级的。是吗？我95的。我是不是比他长得年轻？他太多了。谢谢啊，说实话。你不要这样，你怎么一见面就这样呢？东北不是挺实在，不挺厚道的吗？不是吗？实在排在厚道前面啊！我一定要说实话呀。太可怕了，谁约的这件事情？但是他长得比我高。来过哈尔滨吧？来过，但是十年前来的正好。十年前来的，对，好久没来了。没事，跟现在也差不多。我清楚的记得，我接第一个电话的时候，我和他说着说着啊，我说你把电话撂下，我跟你说，就不敢跟人没有信心跟人家对话。我说你先把电话撂下，太紧张了是吧？后来我总监跟我说，你得跟他对话。后来就壮着胆子开始接电话，开始交流，就发现感情这种事情真不是一件复杂的事情。嗯，我的一位领导他曾经给我讲过一句话，我特别的信奉这句话。他说聪明的人会把复杂的事情简单化，包括情感，包括生活，只有愚蠢的人才会把非常简单的事情复杂化。2005年开始做这个节目，因为一开始是紧张的，然后慢慢就开始熟悉嘛。那也很少会觉得厌倦，因为他们的很多情感模式是重复的嘛，相似的嘛，遇到的困境。对，就这种东西不断的重复，对你来说趋利避害是人的本能。你没发现我们周围的人更多的是不是改变不了，而是不想改变。有的小三儿就跟我说，说姐，我知道我是错的，可我离不开他。我说少跟我来这套，你就是不想离开他。所以有的听众跟我说，你怎么有的时候跟听众那么较真儿？就比如说一个母亲，她离婚了，她不抚养孩子，我来跟你讲是讲我跟我新男朋友怎样怎样的。她说，那你为什么老翻我过去的事情？我说，我从你对待你的前一段婚姻的孩子身上，我就能够看得出你是人不是人啊。就简单点说，就是这样啊。对不对？一个母亲如果说能把自己的孩子扔到一边儿，我自己搞对象去了，我自己不影响我，你想这样的孩子长大了会怎么样？他一定会非常的自卑，这是弗洛伊德的理论。有没有觉得自己判断失误了？有啊，也会有判断失误的。自己判断失误的时候是什么感觉？懊恼吗？会呀、会呀、如果我觉得这件事情我做的不到位，或者说我是不是误会他了，这是我最痛苦的时候，我非得把这个人重新扒出来。不行，在节目之外的我扯着你们。我得把这个关给过去是吧？对对对，我不能有一个冤假错案产生。那对别人不负责任。当时觉得有哪些特别大的障碍呢？你觉得你是可以克服掉的，或者是没有克服掉的？太远了，我太难了，这事我知道。我可以自我想想。对，蛮有，因为蛮重要的这些事情对人。你发现你对他们的理解太浅了，太抽象了，只是通过声音或者会有这样的。对，有的时候会有无力感。就比如说那时候你有一个听众。他叫小苍兰。他和你一样很喜欢文学。然后你会觉得很亲近。然后你会跨越这个电波，然后可以和他成为生活里的朋友。对。然后这个女孩有一天告诉你说，她要去追随一个笔友，那个笔友在另外一个城市，我不知道该不该留她。对，她是去追随爱情的，所以我们就一起在东门街吃了一顿饭。有一天凌晨3-4点钟，那个时候的扩机不停地响，不停地响，然后我不敢接，因为不知道半夜
发生什么事情，其实心里面很恐慌。对，到第二天天亮了我才敢去面对这件事情。那个男孩实际上还有很多这样的女笔友，以他的刚烈他是没有办法去接受。他的哥哥告诉我说他自杀了。其实这个就是一个障碍，障碍在于实际上你发现你做的东西可以做得很少，作为外围的人其实你不能承担什么，你甚至在当初都没有把他留下来。所以等于之前你突然意识到就之前那两年可能是一种虚幻的有力量。对，你可以有自己的生活方式，你可以有自己的自由，但我们知道哲学上向来强调自由是相对的，你的自由只要不伤害到他人就好。但是我特别反对啊，特别就是说讨厌那种大奸大恶，一般都是家里的事儿，感情的事儿，叫他大奸大恶。也许你会觉得这是一种很过分的事情。对，形容方式，对，为什么呢？我给你举个最简单的例子，前两天有个姑娘给我打电话，她母亲再婚。这个姑娘呢是16、17岁，她母亲带着她跟继父在一块儿。她继父屡次对她进行骚扰。其实我觉得她妈妈心里都明白。但她妈妈就告诉她，你爸呢是对你好，你爸呢是跟你这个表达这个父亲对女儿那个什么。就疯了这个。她说我觉得我妈是刻意创造环境让我继父侵犯我。我管这种人叫大奸大恶。我说这种母亲千刀万剐都不过分。你觉得我过分吗？这邪恶。邪恶的。有一个父亲家暴多年，他虐待自己的妻子跟孩子。他儿子给我打来电话，他说你知道我爸是什么样的，我爸喝完酒之后怎么打我，只是因为一次给他倒酒倒得慢了一点，他说我爸从背后拿菜刀劈我。他说我当时在里屋，我就拼命地跑到外屋去，跑的时候本能地顺手把门关上了，他那个菜刀啪一下子就关到那门上了，入木三分，你知道吧。我看过，就是说在很多这个关闭的窗户里面最黑暗的角落，我也会惊讶居然会有这样的人性。但是我知道它不是生活的全部，只不过这些藏在角落里的污垢它被我看到了而已，职业使然。这些东西是你最初做节目的时候没有想到的东西吧？没有。第一次这种冲击是什么？怎么？刚做节目。我想人间怎么可以有这种罪恶存在？这种特别黑暗的东西会让你退却吗？就是说，我既然我听到了，我知道了这种可怕的东西，我就一定要想办法，正确的处理方法是怎样的？你比如说在生活当中、婚姻当中，有很多女人对丈夫的冷落不满意，有的女人就出轨了，认为这样。一可以让自己不会太失落啊，不会太失落，还可以有一种报复丈夫的快感。我要告诉在节目里告诉大家，这是错的。你其实糟蹋的就是你自己。你糟蹋的是自己的人格和尊严。实际上其他的什么报复的感觉什么都没有，除了你证明自己跟对方一样下作之外，什么也证明不了。那不是报复，那是自我放逐，那是堕落。为什么觉得这么不可以原谅呢？因为他伤害。我总觉得每个人确实是有自由的，但是你自由的前提是你不要伤害别人。外遇伤害的东西太多了。那是不是因为社会压力，就社会的宽容度不够带来的呢？现在来说毕竟社会开放了，观念相对开放了。比方我周围的这些电视台的很多主持人，30好几40岁不结婚有的是啊，人家不怕。对，会有，他们会有新的方式啊。为什么一定要？对呀、比方说欧洲北欧已经在变了，就是同居。这些专家学者也说今后的婚姻，比方说100年以后200年以后，这婚姻到底什么样我们想象不了。但是人又永远无法去除他的那种占有欲、占有性、占有欲、嫉妒心。对，但是我估计相信人类是有办法可以调剂的。那就慢慢来，你嫉妒心太强的那你进入婚姻，你嫉妒心不强的那你就可以放开。我认为我也在普及一些开明的思想吧，我不敢说前卫，起码开明吧。但是很遗憾的是什么呢？我前两天还骂他们。孩子的父母亲，母亲才解放后出生的，50岁左右。保守的要死，逼着他结婚，逼着他生孩子。我说你干嘛了？我说你别听你妈的，对不对？听他干嘛？对吧？他就没有受到很好的教育，观念还像
我说，如果你是像我们民国年间出生的，嗯，你是七八十岁了，你还有点旧思想，还有道理。六零后，你还有那么多旧思想，你这不是混账透顶，对不对？很遗憾，这就非常遗憾。我们不是那种文化。有的人确实跟我说过这种话题，但是我想，在绝大部分文化当中，爱情都是有独占性和排他性的。无论你观念进步到什么样的地步，爱情的这种独占性和排他性是不变的。还记不记得《甄嬛传》里面，皇后的阴谋被揭破的时候，她说过一句话，但是这句话真是喊出了她心里所有的无奈，还有所有的愤怒，就是说，我看着自己心爱的男人和别的女人结婚生子，臣妾做不到啊。这句话成了网络上一句流行的，但是他讲出了什么？在男女最不平等的封建社会，一个女人她对于爱情的标准还是本能的独占和排他，她并没有因为观念的改变，说我就要乐呵地看着我丈夫跟别的女人恩爱生子。臣妾身为一个皇后，我最应该看着我自己的丈夫啊，跟别的女人开枝散叶，生多多的皇子，我最应该开心的。可是臣妾做不到啊。我觉得那位皇后她喊出了。爱情的本质，所以你说文化不一样，我们的观念不够开放，你观念再怎么样，爱情的本质是一样的，不是吗？我想占有你当时爱情的一个本质，但占有不到或者占有无法充分占有，也是爱情的另一种本质。这是通，这就不是爱情的本质，这是人性，是不是？是不是它是人性的一部分？所以你觉得我今天这个状态是不是还挺好的？不是一般的好，比我想的好。那你觉得我应该是什么样的？我没想到你这么的单纯吧，或者伪装的特别好，但应该是不是伪装的，就是这么单纯。对，但我没想到伪装者。对，就这么的单，我有点意外。对，包括你碰到那些黑暗的力量，之前平复，后来慢慢习惯，你从来没有担心过，或者有没有那种时刻，那种黑暗力量？你觉得他可能要吞噬你，或者让你非常的不安？他没有那么大的力量。我觉得我这人吧，我首先，我好听了说呢，我是这个心理素质可能是比较强的那种。往那个实在的说，我觉得我就是那种心特别大的人。就是有一些东西啊，就是刻意的告诉自己不要放在心上，负面的这个东西，我会在本能上或者习惯性的就让自己在头脑当中，你不要记忆深刻，你不要纠缠于其中。要不然早跳楼了。电台主播是时代情绪的象征，但倘若真要理解时代之变化，还是要回到个人具体的经验中。小梅很有意思啊，就瞎扯几句，他妈特牛啊，他妈文革被批斗啊，他妈妈在一个小城建立着一个水电站，在80年代。多这个40年当中，中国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。你看过《大红灯》吗？看过呀，我还学了一个词啊，叫拉长。啊，对对，拉长。小村变成了一个现在中国的超一线城市。对深圳第一印象什么印象？跑这儿来。早期的那个电视剧《打工妹》。啊，陈小艺是吧？陈小艺。然后你就看到很多年轻人说可以来这个地方，对吧？然后就觉得人家可以，为什么不可以？那能被陈小艺改变命运的人，大概在这个位置是一个矿泉水厂，然后我在那儿做化验员。以前这小溪也在的，那会儿觉得这边就是谋生，然后那边就是梦想，就是情感寄托，梦想，对。重新开启，我们不打无辜的人了。对吗？你是谁？让你们。